原标题：李世民杀兄取嫂，为什么却不敢杀了父亲李渊呢？玄武门事变中，李世民虽然是先发制人，但也是险象丛生。要不是事先策反玄武门守将，把玄武门关得老紧老紧，自己差点就报销在玄武门。后来李世民部将尉迟恭将太子李建成、齐王李元吉的首级示众，外面围攻的东宫兵马才知道大势已去，不得已散去。那么李世民杀兄取嫂，为什么却不敢杀了父亲李渊呢？李世民发动政变，针对的是太子李建成和齐王李元吉，尽管事情的根本原因在于争夺皇位，却可以任意编造各理由，嫁祸给已经死掉的两个手足，死人是不会说话的，故而可以说是他们企图行凶在先，自己反击在后。事实上李世民也是这么做的，而且还拉着李渊唱了一出双簧。可是如果李世民一鼓作气顺势把李渊也给做掉，那事情就不好收手了。古往今来，我们崇尚的都是儒家的孝道，如果背上了个弑父的罪名，李世民一辈子都洗不清，除掉太子李建成和齐王李元吉，多半只是太子府和齐王府的人会反击，但他们的势力毕竟有限，而杀掉李渊则完全不一样，一旦将当朝天子一并解决，那么李世民必然会成为被征讨的对象。当太子李建成、齐王李元吉被杀的消息传开后，他们的部将开始奋力攻击玄武门，是要报仇，而李渊则下旨声称错的是李建成和李元吉，并派人安抚了城外的士卒。同时李渊又封李世民为太子，不久后又来了个善长，自己躲一边去做太上皇了。李渊如此配合，李世民又何必多此一举，再去杀掉一个已经将皇位传给自己的老人呢？这可能就是李世民不杀父亲李渊的原因吧。诸君以为然否？返回搜狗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